从这个今天我们要到议论纷纷，议论纷纷第七集，议论纷纷第七集呢，它的标题是阴阳二十五人，木火土行水，木火土金水。然后从内经二十五人篇来讲，那内经二十五人篇来讲的时候，我大概跟各位瞄一下，那内经二十五人篇呢，它的图形呢，它的表格就在这个议论纷这个文件里面，叫木火土金水。那这个呢，在两年前进行出版的《中医诊断学》里面也有提到。那《中医诊断学》图解《中医诊断学》里面提到，这木火土金水呢，这个它的看法就是五行人的看法。五行的看法，各位在看人的时候就是要看清楚、说明白。那这个这就阴阳二十五人篇，阴阳二十五人，各位看就要这个清楚。那在这里，这是图解《中医诊断学》。所以我们来出版，这非常精彩。那各位看看，这个16，看长相，观生死。内经阴阳二十五人，五行人大小长相，这里提到一个观念，木行人是修长，高瘦；火行人是上慢毛躁；土行人呢是浑圆圆满。金行人呢是刻板方正，水行人呢是中垮邋遢。那这个是不是百分之百？只要你有一点就沾了边。但是这是在体型上，那在头型上，这里面只有两种，一个小头呢木火金，大头呢土跟水。那身体状况比较会出问题的是水行人跟土行人。那他脸色上木行人偏青，有点像灰尘；火行人偏红，有点像面红耳赤；土行人面黄，就是我们的表手黄色脸色；金行人有点偏白，脸色比较缺血色；水行人呢就偏黑，比较黑暗。所以他在这个脸型上，木行人长头，火星人尖下巴，上头下小。倒过来讲，水星人可以说上小下大，但大不是这个框框的大，而是松垮的。然后在土星人是圆形，金星人呢它是方形。所以肩膀上来讲，它就分了，木星人是大肩背，火星人呢好肩背多肉，土星人呢美肩背，金星呢小肩背，水星呢小肩背，下半身比较修长，它等卡身。那在整个这个我们看到的身体的这个看到它提到，就是一个直身，一个 好皮肤，一个大腹，一个小腹，一个大腹。大腹就是土星人跟金星人，大腹跟大头是一致的。所以手脚呢，可以看到这个小小小，这个凹洞，它的行动。所以在木行人呢，它是有才华，劳心劳事，虑小多忧。火行人呢，善财少性，然后多虑，然后就是好摇晃。土行人呢，安心好利人。然后金行人呢，就是比较冷静，那水行人是天不怕地不怕。实际上叫欺负别人、霸凌人，所以在这观念上，我们看到它这个大概的形状，这个它画得非常的好。在我们这里面呢，它这个中医诊断学，那在最早呢，我在30年前就出了《儿与命运》，那20年前呢又改成《从额头看命运》，那这里面图很少。就像这个额头的纹，那这个额头纹呢，他提到像七星旗啊、保留鲁曼啊，就是以当时现代的当时的人来谈的写的。然后提到这个眉，小，像慈禧太后，武则天，武则天在历史上有她特别地位，以女性当上皇帝，她的私事不低，出身书香门第，对。31岁二嫁给唐高宗做昭仪，武则天二度进宫做两位皇帝的妃子。那在基本上他的强悍。
跟他的优秀。慈禧太后这个四宫少见风霜，但是这个人家说他促进中华民国成立了，所以在这里面我们看人，这个这是早期的一个书，就是比较简单在看，包括俾斯麦的额头，俾斯麦额头，柴可夫斯基的额头，啊，当时这个图呢，这个图也是骨科时期手册里面的，那这里面就可以看到，这就是 H 状静脉窦。H 状静脉窦呢，它就进入到这个我们这个 H 状静脉窦，就进入到我们的这个颈静脉口。然后这个 H 矢状静脉窦，矢状静脉窦。所以今天我们讲四级、四五六七级，最重要就告诉各位，就是说人的头颅骨，它这个地方会烂，不是只是这个地方，后面这个人字缝，你只要后面长疹、长红疹，事实上都是你的小脑啊、你的椎动脉、椎静脉有问题。如果这地方长疹，这个地方大概是颈动脉、颈静脉。所以我们在看这个图的时候，各位可以再回头来看一下，我们可以看这个，这个脑呢，我们可以到桥脑、眼脑。那中脑就是三支对脑心，桥脑就有六七八、九十、十一、十二这样出来，控制了我们的这个生活循环状况。所以在这个我们这个脑以后还会再继续提到，这就是小脑，小脑有心、小脑、旧小脑、这个原小脑，然后在身体上的很多的观念状况，我们会让各位跟各位报告。那大头、小头在这个五行上呢，在脸上呢，在原则上，我就强调一个观念，在四六七级。各位要记得，做人就是膀胱经脉要付出行动，做付出行动。所以膀胱经脉行目内是就是睛明，上额交肩，其湿热从肩至耳上角，耳上角。所以它这里已经经过了额头的大脑皮质的额叶，还有大脑皮质的颠顶叶，还有大脑皮质的颞叶，然后其迟者从颠入络脑，别出下就是髓液，所以它是把大脑皮质的大脑、筋脑，还有这个桥脑、眼脑，就脑干跟小脑，整个呢扁尸体。各位可以看到这个，这扁尸体呢是在就是我们的脑大脑皮质下面，这个以后也会跟各位再报告。所以在记得膀胱经脉，它是一个在人体上它是负责运动行动的。所以我把它称为 attractive meridian， 攻击性的、主动性的这个所谓就是经脉。十二条经脉里面，膀胱经脉，我们在它的时辰呢是在下午三点到五点，下午三点到五点，所以这是 tea time。我们在冲动的时候、呼叫时要主动的时候，就要放松自己。那你的阴阳主人不是说你懂它，你要怎么用它，用在自己身上。所以同样的，肝经脉。它是从脚大拇指起于从大拇指根，然后上额与督脉会于颠。那我们再讲，它就是 attractive meridian， 它是一个被动的吸引的这个经脉。所以在经脉的循序上，你要懂得肝经脉。肝经脉它是早上一点到三点。那这个我们在脑松果体里面可以看到这里，这是松果象限。那这个呢，在我们的蓝斑啊。还有我们的脑里面的有很多的重用，那我们以后会慢慢的把这个图呢让各位报告的更清楚。那这个是二三十年来我读了再读，越来越吃它的味道。所以当我们知道我们的身体有这么可爱的时候，议论纷纷，提供给各位认识自己，了解自己。所以早期我对中医已经有相当的功夫，知其然，对西医不知其所以然。现在这些年来，我对西医的很多东西，不管生理病理，也相当知其然。那倒过来讲，那我就说，从中医去看西医是知其然，不知其所以然；再从西医去看中医，如果知其然，不知其所以然。如果看看我的议论文章，你就可以知道知其然也知其所以然。然后己利益人，己达达人，让我们的爱传播全世界，让我们可以帮助更多人。最主要是帮助自己，你要活在当下，就让你呼吸顺畅，然后。思维上路，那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。